我坚持认为，对于刘然的病情，他父亲有100%的知情权和决定权。可是现在，不确定。不确定什么？如果说治疗方案给病人家庭带来的压力已经超过了最后的受益。 我是不是应该直接屏蔽掉风险，或者直接替他们做出选择，不至于会变成现在这样？这样的结果，也许是我真的错了。你没错，时间、地形、火力对比，以及最后的目标任务。 只有身临其境，做出的选择才有意义。在选择的当下，你只能选择相信当时的自己。就算以后会后悔，也没关系，你尽力了，你没有错。这是我第一次出任务之后，心理医生跟我说的话。你看过心理医生？对啊，不然我干嘛那么抗拒那时候你给我安排心理医生啊？ 医生说的挺有道理的，但是我还是想不通。第一次出任务到现在已经过去了8年了，可是我还是失眠，还是睡不着。夏初这种感觉我知道，但是我经历过的不想让你再经历了。我没做到的，希望你能做到。相信做出选择那一刻的自己。 你尽力了，没有错。你有钱吗，梁木泽？啊？多少都行，你先借我。你要自己给他垫钱啊？算了，我自己想办法吧。哎，夏初。 后面是密码，怎么了？不要，不要拿回去。要，蛋糕在你桌上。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